但是我还有一个困惑啊，因为来了你别添乱了。但是啊，您听听啊，因为有的时候我真的我也挺喜欢吃这口的，我一到餐馆点这道菜呢，就会觉得怎么上来一大盘辣椒啊，这鸡肉是埋在里面的，我有同感，费劲的挑，真的是根本不是辣子鸡，不过瘾，辣椒炒辣椒，炒辣椒。今天二位真是给我是设计难题来了，没问题，还得那个肉多多的，必须的，好吃的得过瘾。行，好了，哎，那夏老师，我还想有个要求，要不来，咱们能不能做一个快手版的？我这道菜很快的，很快，几分钟。对，您一般做这道菜几分钟？我一般做这道菜十分钟左右。十分钟左右啊？哎，那这么着吧，那就给您八分钟，您觉得行吧？不干了，成吧？不干了，就是十分钟左右，你非得对我给扣了。十分钟左一点啊。哎，十分钟可以了，小老师，您只要做出来就行了，我要求没那么高。也是，这小两口见面不容易，咱们把这个厨房做菜的这个时间缩短，给他们争取了两分钟时间，让他们更加的相亲相爱。这事儿我来。好。哎呦，那时间紧，任务急。那咱们用鸡翅是吗？对，鸡翅，咱们把这儿，你看鸡翅。您是怎么操作的？是要把那个筋膜给划一下？对，沿这个鸡翅的四周划掉鸡翅，剩下就是把它放稳了以后，轻轻的往下一推。轻轻地往下一推，这边也是一推，看看，完整的鸡翅就瞬间骨肉就分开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我还是第一次看见这么吃鸡翅肉的。把它这个鸡翅差不多切成三块，不要太大。做这个辣子鸡讲究的是什么？讲究的是这个鸡肉一定要边透边酥，这个是，所以说我们把它很干香。对，没错。咱们快速的把这个鸡翅先都给它剁成这种小块，还能有那种更加容易咀嚼出来的香味儿。香味儿，而且不用去骨。对呀、啊、那肯定的、方便省事儿。对呀、啊、稍微的少来一点点的料酒啊，我们腌制一下是吧，只是少来一点点，你看我特意的少了一点 点，因为这个料酒它有一个作用、它可以让这个食材上色。那我们这个鸡肉一定要是通过慢慢的炸和后来的煸炒，煸到它酥香，酥香之前呢，它一定不能太过于上色，所以料酒要稍微少放一些。对。那现在放到的呢是有一点点的姜粉，放点姜粉，姜粉和盐在一起，按照这个3:1，三份的盐，一份的姜粉，调出。为什么要放姜粉呢？去腥。姜粉可以去腥。对，姜肯定是去腥的呀。哎，稍微的揉捏一下，几滴香油。那这个香油呢，是为了让它这个鸡肉越嚼越香，这就是川菜嘴回味无穷，没错。越吃越美。哎，你看看这个鸡肉，其实腌制就是这么简单。我们最后要再加上一点淀粉。淀粉？什么淀粉？这个是玉米淀粉。玉米淀粉。玉米淀粉了。对了，不要太多。那这个淀粉呢，它的作用不是让这个鸡肉保持水分，而是让这个鸡肉，咱们一吃到辣子鸡的时候，那个口感都会有一点点的什么感觉，嚼劲，外酥里嫩。没错，那这个所以就是为了让它外酥里嫩。对了，这个作用就是达到这种口感效果。哎，夏老师啊，别忘了我这边还给您计着时呢啊，咱现在已经过去了2分钟了，还有6分钟，好紧张，好紧张。那姜，这是咱们做川菜必要有的这个香辛料，随意一点。葱也是一样，稍微大一些，大块一点。好，食材准备就是这么多，咱们直接上火做菜。好，好，咱们直接做鸡肉。好，先加水。对，加点我们的农夫山泉。知道这个水是干什么用的？水不是煮鸡肉的是吗？不是焯烫鸡肉吧？水是汆辣椒的。汆辣椒，汆辣椒。可以看到我这一碗辣椒，咱们要在外边餐厅里吃啊，吃一份辣子鸡，辣椒会是这个辣椒的3倍。对，数量。那今天对肯定的，我们放。咱们今天就只需要这么一小碗的辣椒的一半。一半，这么一小碗的一半，我就能达到这种我们说的那种浓郁。那可以看到，为什么辣椒是要经过水的这么一个稍微汆煮呢？是我们要让辣椒有些的回软，让它里边的辣椒素随着一会儿我的烹调步骤逐步的释放出来，延长辣椒成熟的时间。就是减缓它上色的速度，让它辣味持续往外释放。好，直接出锅，辣椒放一边，锅里边倒油。
料油，对，先让炸辣子鸡了吧？对，先让这个鸡肉呢有一点点的脱水。嗯，油温呢差不多要控制在三成热左右的时间。嗯，我身后老放一张照片，什么照片啊？啊，我刚才看了好几次，这我想我们观众朋友都看到了。对，这个我其实特别想跟大家一起上扬，一起分享，为什么呢？这个照片是我们俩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不是吧？拍的照片，我也觉得特别不可思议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提出要给我拍情侣照，我们俩当时只是见面而已，还没有说真正确定情侣关系。然后他又说要拍情侣照，我说我为什么要跟你拍情侣照呢？但是他说的这句话真的真的真的打动了我。他说什么了？因为我出了国之后就看不到你了，我想带着你的照片，这样我想你的时候我就可以看见你。啊，这句话真的都不如这一句话暖心，真的打动了我，所以我就同意跟他去拍照片。这个就是当时我们拍的这个照片留下来的纪念。哎呦，太浪漫了。这个是传说中的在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吗？也许吧，就是、也许吧。对，油差不多了。好嘞，刚才那时间是扣掉一分钟啊。小孩太坏了，油温上来了，咱们直接。那我们现在时间就停止在五分钟啊。五分钟啊，好，好。那油温呢，现在咱们是在三成热左右的时候，把鸡肉就放到锅里边打散，打散，拿筷子打散就行了。那这个鸡肉这个油呢，油炸鸡翅呢，主要让这个鸡肉加速成熟，然后包括减少它里边的一些水分，这样吃起来才够酥香。对，这个用复炸吗？这个不用复炸，一直也不用复炸，一直保持大火。好，今天看来都不用复炸，都不用了，你就不用再问复炸的问题了。怎么去通过这个油上面的这个变化判断出这个食材的这个不同状态？可以看到现在的这个气泡，对，气泡是大泡，大泡，气泡越大说明水分越多，嗯，气泡越小，嗯，说明啥？水分越少，就这意思。哦，好了，那可以看到啊，哇，水泡越来越小，小，肌肉在逐步的变得收缩上色了，嗯，越来越均衡，可以看到。现在这个锅里的气泡已经变得非常的小了，好，很细微了。那鸡肉呢也是逐步的脱水了，剩下的时间就是我们去静静的去聆听，听到这种酥脆的声音。这还不算完，好嘞，好，把油倒掉以后，咱们快速的第一时间，赶紧啊，咱们还有两分半的时间啊。葱姜蒜入锅，倒计时了，三香入锅，好紧张，好紧张。可以看到现在我没有放过多的油，嗯。现在放的是花椒，花椒，那种麻麻辣辣的这种味道一定不能少。好，咱们火候呢？中火，中火，中火，中火就可以啊。刚才煮软的这个辣椒放在锅里边。好，哎，那谢老师，我们刚才您是用这个煮的方法泡一下这个辣椒，那我们就拿水泡一下可以吗？也可以，也可以啊，只让它回转就行了。哦，好。随着这个时间越来越缩短啊，我们这一道菜也马上就要呈现出来了，对吗？一分钟，还有一分钟，一分钟，再加点味道啊，放盐，然后放一点点的糖去综合这种。哦，放一点糖，各种的滋味，一定是在最后的时候。你看我在放的时候，怪不得我做那么多次都不成功呢，原来这里面有这么多的这个讲究在里面。对，没错，有很多门道的。再放上一些，这个是馓子，馓子，这就是另外的一种干香的饭菜合一的这种方式，更酥香了这道菜。没错，还有什么？大酥蚕豆，哇，酥上加酥。还有青辣椒，青辣椒，有一个颜色、那还有多长时间？还有20秒。好嘞，加油加油加油，就差最后一点点，就差最后一点点。10 9 8 7 6，提前完成任务。哇，好嘞。我觉得我今天啊，嗯，说的最多的一个词就是第一次。为什么呢？这辣子鸡也是我第一次看见这么做的，从来没吃过辣子鸡，里面又有馓子又有蚕豆，还放了点青椒点缀。那你这道菜学会了，你就做夏老师这个版本的。学会了，真的学会了，快手版的辣子鸡，大功告成。